好，朋友们，这是一个客户的出租家里的这个冰箱，他的冰箱的问题是什么呢？一个是这个不出冰，它可以打开，但是里面的出冰机啊没有旋转，所以出不出来，所以那个可能是那个电机坏了，这个我们要检查一下，这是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就是这个它这个密封圈。损坏很严重，看见没？损坏很严重，它都给粘上了的，所以这个要换掉。所以我们要窝打这个密封圈，换掉，对吧？这是两个问题。那么，这个是这个牌子的 Phoenix， 然后它的标签在这里。好，等会儿拍个照片给他看。我们先把这个拆下来。短了一点。
线还是怎么样的取向的。先把这个取下来。丝毫不动。有个电话。可以了，看全是水。检查一下这个，因为刚才把那个搅冰，除冰机已经拆出去了。我们先检查一下这部分的这个化霜电路，看看是不是好的。先检查一下这个，这个是化霜传感器，我不知道是哪个，应该是我看啊。不是这个，这个化霜传感器好像坏了。加热器是好的，这个应该是化霜传感器。188.55。121欧姆，这个化霜传感器坏了。有电阻是不对的，它应该是要为0，电阻为0。对，应该是对的。
应该是这一条啊。看看能不能取下来。如果是这个就说这个花霜传感器要是坏了的话，它感受不到这个冰，它就不会加热，不会加热，这里冰会越结越多，这里冰结的多就不利于这个制冰，也有可能把这个制冰的这个制冰的这个电机。先检查一个出冰机的这个电机，看看，先把它取下来，看看能不能取下来。这个有一个，这个要把它旋转下来往这个应该可以退下来。这还用一个扳手。所以我怀疑是这个就是结冰卡死了，那现在可以了，现在可以关了。刚才用这个扳手拧它，想把它拧下来，结果意外的这个搞动了。我们现在把它装回去，再试一试，看看它能不能运行啊。Is it working? Yeah, we're I testing. mean, does he know how to fix it? Yeah, Yeah. yeah. Mm-hmm. 麻烦，还得要取下来这里，先装上。先把这个插头插上。
3个铆钉。先给它带上。看有没有贴好，可以，也行的，可以带。装这个架子。这个是进水口，这个是进水口。一定要对好。还是差一啊，这里在这里，这个就用的软。没对上。OK。这个就是卡在这4个上面的。对，卡上就可以了。先是这个，然后再按那个。还有一个。这个。要把这些都装齐，完美。
进去，要扣在这个里面。是这样的。哎，这样才对。现在我们可以试一下了。对，现在看看它转不转啊？还是没有转。它是不是温度没到感应的？要让它制完冰才行呢。但是不对啊，应该要。看不见多少度。37度，36、35、34、35、38、37度，放在这个地。刚才我们把这个电机就是不是搞转动的嘛，可以转，但是我们插进去以后它是不转，还是不转呢？所以呢，这里面还是有问题。刚才检测这个电压，就是我们查一下这条线是哪一个，检测电压好像不对，电压没有120伏，我不知道这个电机是不是120，但是看这个样子，这个电机应该是120伏的，所以我们要检查一下，看看这里啊的，它应该是这两端，一个是紫色线，一个是这个蓝色线，紫色的，蓝色是到了蓝色是到这儿来的。它现在不转是有道理的，它是经过了什么呢？你看啊，不对，它这里出来的是这个蓝色线是到的电磁法的，对，那就不对了。所以这个蓝色线呢，应该是这个，那紫色跟蓝色它应该是120伏，我刚才没有测量到这儿。紫色跟蓝色，所以再把它装上去，再测一下。不对，我们刚才没有按那个，要按门的那个它才能转，它才能才能测出它的电压，对吧？所以再把它装回去，再检测这两端，记住是这个紫色跟蓝色。再装回去。
装的时候要比较小心，要贴合好，不能碰上哪里。我们为什么要反复的检测？主要是要确定是电机的问题，还是这个控制电路的问题，对吧？线路的问题。如果是电机问题，我们就殴打电机；如果是控制线路有问题，那我们就要测试这个电机，是不是好的？是好的，那我们就重点放在控制板上。啊，那边没有，3个，对，好嘞，这就装好了，看看贴合好了没有？可以，好。不用关，这个按一下就可以了。其实是可以不装上去的，不装上去也一样的。是哪一个？看看，是哪一个？紫色或者是这两个，那个后面也斜着的这两个。按一下门开关，按一下出冰，这上面这个门开关，这个54伏，你放下，再按一下，看只有54伏了，但就是拍一下，啊，这个不得拍一下。对，这两个。按一下门开关，按一下那个出冰，还有出冰电机。那完了这个你要按一下那个出冰电机外面的。没有电压过来，没有电压过来，那就说明不是电机的问题，就有可能是这里有断线，它没有信号过来。那我们再检测一下它出水正不正常。那我们现在做了一个检测这个电机的，这个做了一根线，直接插在电机上面，看没？这一条和对，这一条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它转不转？我现在插上。看，它这是转的，那就说明是线路的问题，对吧？是线路问题，我们就要测量这几条线通不通，对吧？然后这里如果是通的，那我们就测量上面冰箱上面的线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再检查吧。好，蓝色的这一根，这个是通的，然后跟这儿蓝色的，这个。不通就有问题了，知道吧？嗯，看看是不是没，我这儿没接触上。可以，也是好蓝。色是通的，现在紫色的，紫色的是。紫色的这条是不是你怼在下面？给到这里？对，也是好。这是好的，所以这里是没问题的。这里面现在可能就是冰箱里面有问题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测，把冰箱的和蓝色的这两个。对，这个刚刚不是测的是50多吗？
对，这个是要到控制板上去的。嗯我们看看，它这个控制板是在哪里？因为它不需要经过这个嘛，但是这个控制线在这里，因为它控制指令给控制板，对，所以这个线到控制板应该是不会错。那现在我们重点要检查这边这个指令有没有给过去，所以我们先检查这个。刚才检查了这个电机，因为是好的，对吧？这个电机是好的呢，我们先把它装回去。刚才就检查了这个地方，还有这个地方。我们检查了这个地方，现在可能性非常大，因为它这个打到这里啊，它这信号没有到控制板，控制板就是没有发出这个控制电压的指令，所以我现在最怀疑就是这块，就是这一块的控制部分。那打开这一块控制部分检查也是很麻烦的事，可能那不如换这一块，还不如换整个门，几百块钱吧，可能这个门得起码得500-600块钱。我跟这个屋主说，跟屋主房东商量，看他要不要换。另外还有一种可能性就是控制板坏，控制板我们要查一下，就看看哪个便宜先换哪一个。因为它控制板坏的可能性是什么？这个你信号过去了，控制板没有发出来这个电压，它有可能那个控制板上的继电器坏了，或者控制板上的这个考功规坏了，也是很难讲的。另外这个后面呢，你看，把这个拿出去的，这个后面这个制冰机的后面鼓出来这么痛，把墙都已经戳烂了，所以呢，这个就是损坏。极有可能是造成他把那个制冰机的电机给卡死了，就是结冰机的特色，把制冰机给卡死了，所以这个化床电路可能有问题，这个地方，所以首先要把化床电路的那个要修好，那化床电路的那个。我们把那个sensor短接吧，看看，那短接以后不行啊，短接以后它到时候什么时候发霜呢？对吧？它要靠它所以那个地方不行，还有就是你看这个地方也是，所以这个冰箱确实可能不值得这么维修。我先检查一下这个地方，看。我们把这个拿出来以后，这个制冰机背后全是冰，看见没？看见没？看，他把这个墙都搞坏了，所以这个地方已经不行了。我要叫屋主换掉才行，这样不行了。有可能是这里影响的，它有可能就是这个传感器没有闭合，它那个就不打开就行。我们现在等会儿再试一下看看。它要到那个冷冻点以后，它要短接。我们把它短接一下看看它动不动着。不要传感器，直接短接。对，你先把传感器卸下来，先用它短接一下试试看。这个冰你看，看看。对，第一次见到这种现象。哎，这边门要关。对。55伏，你把那边按一下看啊。没变化。没变化。对，跟这里说明没有什么影响。它在这个没接。制冰机没接。对。这个可能还要把它接上才行。这样，看一看。这样，
转，不行。不转了。风扇在动。没接好。我来拿着这个。20个转。是不是插电了？不跟这没关系啊。好了，行了。测量一下这里有没有发生电压。没有发生电压。这儿。我跟你说一下，这个冰箱，我建议你还是换了算了，要不然后患无穷了。就是或者是就让它这么用着，因为它现在制冰是可以的，但是就是不能出冰，不能出冰呢。这个出冰电机是好的，
有可能是出冰的这个控制板和那个面板坏了，那部分坏了，要换那两个倒是比较容易，但是最主要是这里它这个出冰这个制冰机的背面这里啊，它还有个什么坏了，它就是花霜部分，花霜电路坏了，可能也是控制板的问题。你如果把这部分修好了，它这里已经就是被那个冰给冻，就是给胀破了，把整个这一部分都给胀破了。你看，这是冰的，你看全是冰，因为把后盖胀破了。你看这墙面上都已经胀了这么大，胀破了以后呢，你现在维持这种状态，可能它能制冰。你如果这个冰一融化的话，它可能连冰都不能制了，那就没必要了。然后它现在还能凑合着制冰，就先这么用着，用多长时间那我也不知道。用的差不多了就给它换一台呗，换一台新的，算了。你看看这里也快修穿了，这里我估计也是里面可能冻住了以后呢，把这个给顶破了。所以呢，我就给你这么个建议，如果你要是换控制板，这个换这一部分的这个地方要把它修复的话，可能需要很多钱了。我没查控制板是多少钱，还有这个如果这一部分再坏的话，连这个门也要换，然后还要换这个密封条。这个密封条的话，一条100多200倒是跑不了的，这是2条，加起来就有400多了，对吧？然后再加上这个这一部分，加上这一部分，然后再加上控制板，再加上这个制冰机后面那一块修复，加上人工算下来，我估计1-2千都跑不了，所以还不如买一台新的算了。这个外观看起来确实挺好的，但是我觉得是不值得去折腾的。后来这个就不继续的检查下去了，检查到这一步疑问，我就基本上就这个把这个冰箱要判死刑了。下一步就是给它装回去，装回去以后呢，它这个不用出冰机，直接用这个把那个拔出来，把那冰盒拿出来倒冰就可以了，没有什么特别的，就是稍微有点不太方便吧，但它能凑合着用。如果说我要把这个密封圈2条密封圈都给它换掉，然后这个控制面板和控制板这些都给它换掉，还有那个制冰机背后那个窟窿眼给它堵上补上，那费用可能就了不得了，对吧？所以我刚才跟这个房主的经纪说了，然后让他跟房主商量，是修是让他继续这么用，那他就自己决定了。如果他要修，那修就修啊，那我估计是费用不低的，那我就把这个配件都要买来才行。那就下次再说，如果不修了，那就这个就到此结束了。好了，我们这期视频就是这样了，谢谢您的观看，希望您多多支持老吴，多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